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空调小哥。今天我跟胡师傅来收几台空调。这个人家买了房子，这个房子里边有空调不要了，然后我们等会儿上去看看这个成色怎么样，能值多少钱啊？等会儿看看去。我们现在人还没来，胡师傅在这研究这个，刚才看了一棵树。这棵树劈叉了，变成两半了啊！胡师傅讲这棵树有估计40-50年了，我说大概15年左右。胡师傅还在想他的40-50年啊！你慢慢想。怪这，哇，还有这么多碟片嘛！哇，华宝嘛，这个空调当时可是有钱人买的。哎。怪这多老了，这估计这空调有20年了，估计都不止。哇，看这空调，哎呀，卖废品估计能卖点钱，哎呀，用是用不上了。这边还有一台，我的妈呀，这家伙全是古董嘛！怪，今天看来要收一批古董报废的。只能制冷了。对。你看指望它制热够呛。哇，这边还有一台松下。都是国际大牌嘛，可以，这边还有。马上小哥在下这个螺丝，已经跟着转了。你看小哥这个神奇的这个雷神之锤，马上给你搞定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 ，OK。你看就这么简单，来倒转是吧 ？OK。这空调这个螺丝都没了，放两个螺丝。这维修的时候螺丝都没给人家上，哎，好了，这个我们上2个螺丝啊，防止它这个等会儿掉下去。喂，这真肥哦，哟，还有个洞呢，烂了个洞呢。这台松下空调啊，胡师傅讲有20多年了，等会儿不知道能不能启动啊？胡师傅，你觉得能启动吗？这台？啊？估计用不起来了吧？这日本空调再好，这20多年了，应该也不行了，啊？能启动啊！哎呀，刚才小哥一插电，它居然还好了，我操！强制运行，看看能不能行，给它制个冷，把这个氟利昂收起。这台松下不错哦，还能这个20多年了还能运转，哇，来事！胡师傅讲这台空调是99年的，怪21年了，哇塞！99年6月份，怪21年了还能正常运转，这个日本空调不得不佩服它啊！你看20多年了，还变频呢，怪人家20多年前就玩变频的了。这台老华宝也是估计也有个20年了啊！你看它这个外面的铜锣帽，咦，神奇啊！还带锥子的呢，你说它20多年了还能正常运转，为什么呢？这么好吗？这机器是不是以前的日本家电确实比较厉害？是啊，松下，对吧？你说这台华宝估计用的就是30或者是三洋的压缩机，我感觉。它 N 字开头，最老早的。是 N 字开头的，就像胡师傅最喜欢讲的什么帕萨，哎啥色呢？排你桑尼啊，排你桑尼啊！哎呀，20多年了，可惜了，哎，不报废也得报废。从白天工作到夜晚啊，胡师傅真是不容易啊！哎呀，胡师傅你太辛苦了。哦，为了梦想。哦，谁家烧的青椒肉丝的味道直飘，哎呀，饿死我们2兄弟了。哎，正在用打狗棍下螺丝，这个什么拍了桑尼的，我的个乖，螺丝却在都锈着了。空调我们从下午4-5点钟，因为现在天气比较冷，所以天黑的也比较早。从4-5点钟拆到现在拆了3台，然后还有一台拍桑尼啊，还有一台松下，在那个有一个哥们儿。不太上路子，把灯拆走了。哎呀，害得我和胡师傅刚才黑漆麻乌的干了一个房间呢。
这边黑漆麻乌的，然后马上拆另外一台又是黑漆麻乌的，这个活干的黑漆麻乌的。然后这边还有一个西门子的冰箱啊，哦不是西门子，三星嘛，看错了。一个三星的冰箱，还有一个松下的洗衣机，然后外带还有一个西单的电热水器，全部要拆走。就是我们今天一共收了有4台空调，哦，楼下还有一个冰箱，30块钱，哦，冰柜加2个冰箱，一个洗衣机，一个这个，一共是8样东西啊。像那个，松下那个空调啊，已经21年了，像那么老的空调，居然还能正常的制冷制热，我跟胡师傅居然把它打开了，还有电。喂，那个空调好是蛮好的，它那个制冷剂啊都是白滋滋的，压缩机很好，就可惜了，就是太旧了，哎，要不然还能卖一卖，只能回去报废了，哎，又在研究啥呢？哦，来一下，来你个鬼啊！赶紧拆，还有最后一个，快，拆完回家吃饭。他都不要了，你要你拿走呗，垃圾袋，不要，还是日文嘛。这不是垃圾袋，这什么啥意思？创造时尚，啥玩意儿？走了，不要的。哎呀，经过半天，我和胡师傅这黑灯瞎火的，终于把空调拿下来了，太不容易喽！这个空调我们今天全部拆完了，估计要拉2趟。哎，我们那个车子，神车没多大空间，装不了这么多，分2趟拉吧。先把这个第一趟，先把这个空调先拉回家啊。我们在这个使用空调的时候啊，不得不服这个日本空调，这用了21年了，还能正常运行、正常制冷制热，喂，这说明它的核心部件做得非常的好啊，不容易坏啊。啥？全自动啊，这样的。断掉了呢。这边还有一个西单电热水器啊，马上把它收回去，明天卖废品吧，卖点它。卖10块钱吗能卖10块吗？能卖吗？卖，以前不要，现在不知道为什么又要了。这个不值钱，这个不知道好的坏的。好坏只能报废了，年数太多了。你看我们这个管子都全部下掉了，它为什么没有水流出来呢？是因为哎呦，你干什么？这吓我一跳！是因为这个泄压阀没有下掉，它没有空气进去，所以水就不流出来。你看这胡师傅，有没有下水道？啊？有没有下水道？有没有下水道？看一下，看胡师傅使用了一招神奇，哎，你看，再给他，哎，不错，beautiful， 完美啊！刚才这个晾衣架人也不要了，拿走。刚才那个我们已经拉了一车了，把空调啊全部拉走了，4台空调，然后马上来搬这个冰箱，顺便看看有什么家里能用得上的，拿走，反正他都啥都不要，地板全部都拆的烂的一塌糊涂呢。然后我们今天收了4台空调，然后就这么还有4个冰箱，什么这个乱七八糟的，反正一起有个花了1000多块钱吧。然后我感觉啊，这一期对视频对我来讲，遇到的这个松下空调，我对它的印象又增加了。21年了，制冷剂居然是白色的啊，这就说明它压缩机非常好，还没受过伤。如果你的那个氟利昂啊放出来都黄拉拉的，像酱油一样，那就估计是不太行的。行吧，这个就到这里吧啊，好，下一期见啊，拜拜，记得点个关注啊。